大家好，外面这场雨从他走的那天起就没有真正停过，淅淅沥沥的把整个板桥殡仪馆的金色屋顶冲刷得一片冰冷。前几天，演员高欣欣和她的老公李国超开车经过长江路，远远看见那一座中式牌楼，李国超在车里面憋了半天，最后狠狠砸了一下方向盘，眼眶通红的喊了一句：真希望我们今天来看的不是子纯。是坐在荧幕前面的各位大姐阿姨还有各位大哥，咱们在电视机前面看了他十几年，他总是那么阳光，那么硬朗，谁能够想到这个在戏里面顶天立地的汉子，生命竟然在短短24个小时之内被急性白血病这一头毫无预警的巨兽彻底吞噬。46岁的生命在上个月底还牵着老婆的手在科里岛晒太阳，回台湾一倒下就再也没有醒过来。明天就是他的头七了，整个台湾演艺圈哭成了一片，大家直到现在都还在揉眼睛，以为这只是老天爷开的一个荒诞又残忍的恶作剧。在台湾的电视圈提起傅子纯这3个字，不论是幕后的工作人员还是挑剔的观众，给出的评价永远只有3个字：零负评。在这个充满利益交换、人设随时会崩塌的演艺圈江湖里面，要拿到这3个字，背后付出的是常人难以想象的干净和纯粹。他不是那种含着金汤匙出世的纨绔子弟，家境平凡的他，早期进入圈子全靠自己一双拳头和一腔热血，在没日没夜的本土剧里面打拼。他的感情生活更是干净的像一张白纸。8年前，他低调地娶了圈外的新娘李佳琦。李佳琦是一个非常有想法、独立自主的女性，长期在旅游业打拼，专门规划佛教艺术和宗教参访的高端行程。这样2个人走到了一起，没有豪门的恩怨，也没有高调的炒作。他们结婚8年，选择了享受2人世界，膝下没有生养子女，而是把所有的爱都倾注在2只可爱的贵宾狗身上面，一只叫做米鲁，一直叫做咪库。在他们的家里面，这2只毛孩子就是亲生的儿子和女儿。傅子纯每次拍完戏，不管多累，心里面念着的都是回家抱抱老婆、逗逗狗，这种平凡却又温暖的幸福，成为了他在高压演艺圈里面唯一的避风港，也铸就了他最深层的命运底色。可是命运往往在你觉得日子终于安稳，打算停下脚步歇一口气的时候，在背后狠狠地推了你一把。各位大姐阿姨大哥，你们看到那么多8点档，应该最懂那样一种没日没夜拍戏的生态。在台湾，一部动辄数百集的8点档，那可是日夜连轴转的无情机器。根据电视台的行业财报以及制作数据显示，这一类的长寿剧每集的制作成本通常落在新台币150万元至200万元之间，折合人民币约33万元至44万元，美元大约在4.6万元至6.2万元左右。在这样密集的资本和收视率巨轮之下，演员用命在换收视率。傅子纯拼了这么多年，身体其实早已经拉响了无声的警报。早在今年5月，他突然跟老婆说，这场戏拍完，我可能想休息一档戏了。佳琪当时听了满心的欢喜，心里面想，这个拼命3郎终于懂得心爱自己了，于是立刻发挥了自己的专业，规划了一场科里岛的度假之旅。5月底，夫妻俩在海滩上面吹着海风，傅子纯对着镜头笑得那么的灿烂。虽然身形看起来稍微瘦削了一些，但是眼神里面全是对未来退休生活的憧憬。佳琪甚至呢在心里面盘算着，接下来要带他走遍世界各地的美术馆，好好丰富他的艺术气质。然而，这一场原本充满希望的假期，却成为了他们此生最后的温存。一回到台湾，积压已久的病魔如同山洪爆发，急性白血病引发的并发症，在不到1天的时间里面，就把这个身高1.8米的壮汉逼到了生命的尽头。事情发生得太快，快到连傅子纯自己可能都还没有搞清楚发生了什么事。
他的灵堂设在板桥殡仪馆旁边的生命会馆。连日来，台北的天空始终阴沉沉的，雨水就像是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没有停过。圈内的好友小钱和阿甘夫妻俩因为放心不下痛失挚爱的佳琪，这几天推掉了所有的应酬，每天开车接送，形影不离的陪在身边。佳琪的亲姐姐也是放下手边忙碌的工作，天天在灵堂守着。可是最让人顶不住的痛，往往不是在人前，而是在深夜回到家，独自面对那个空荡荡的屋子。就在头七前夕的凌晨1点半，佳琪在网络上面发了一段22秒的影片，那是他们以前出游的甜蜜点滴。他心碎地写道：多么希望这一切只是梦，一觉醒来你还会叫我一声宝贝。明天头七不准你再去看别人了，记得回家看看儿子女儿。佳琪说，直到傅子纯走后的第2个晚上，她才终于梦到了他。梦里面的丈夫表情显得有些迷茫和无措，仿佛连他自己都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就和最爱的人天人隔绝。最让人泪崩的是，佳琪在整理家里的时候，打开冰箱，发现里面整整齐齐的放着一袋又一袋早已经削好分装好的芒果，那是傅子纯在倒下前特地为他准备的。因为傅子纯知道佳琪平时被他宠得根本不会削水果，也分不清怎么浇花。看着那一袋芒果，佳琪对着空无一人的客厅痛哭失声，喊着老公，我真的好想你，你是不是知道我不懂浇花，所以这几天才一直替我下雨。这世上面的悲剧，最痛的不是生离死别，而是前一秒还在计划着未来，后一秒却只剩下冰冷的牌位。我们常常以为日子还长，总想着等忙完这阵子就去旅游，等到够钱了就去陪伴家人。可是老天爷翻脸的时候，从来不会跟任何人打招呼。那些留在冰箱里面削好的芒果，成了这个男人留在人间最后也最温柔的遗物。它像是一把尖刀，一针见血地刺痛了我们所有活着的人。爱要及时，真的不是一句空话。从这一场让人唏嘘的悲剧背后，我们其实能够清晰地看到未来3年内整个演艺圈行业乃至社会结构即将迎来不可逆转的趋势。随着高龄化和高压工作环境的双重挤压，演艺圈那种靠熬夜、靠消耗生命力换取高收视率的畸形生态，将会在未来3年内面临制度性的瓦解。演员的健康防护以及劳动工时将会被严格的法规限制。同时，像傅子纯以及佳琪这样选择不生育、将宠物视为家庭核心成员的丁克族家庭，在未来3年内会成为社会的中坚力量。这将促使整个社会的心理辅导机制、智商文化，甚至法律对多元家庭情感依赖的认定，做出更具人情味的转变和配套调整。听完子纯的故事，阿峰这心里头也是堵得慌。外面的雨还在下，看着佳琪写下的那些话，我们这些做观众的，除了心疼，也只能默默在心里面为子纯送一程平安。我们来看视频的各位大姐、阿姨，还有各位大哥，咱们平时为了家、为了孩子、为了生活拼死拼活，真的要多拿一点心思来好好心疼一下自己的身体。下一次你们想听阿峰在夜市摊子上跟你们聊聊哪一位明星的宿命，或者哪一段让你至今想起来还会抹眼泪的经典大戏，这频道的舞台永远是你们说了算。想听谁，直接在留言区像点菜一样告诉阿峰你们写的每一条留言，阿峰都会坐在桌前一条一条认真的看。最后，阿峰祝荧幕前面的每一位好朋友日子过得舒心，身体活得硬朗，岁岁平安。我们下期再见。
您的订阅和点赞是阿峰频道最稳固的基本盘，也是我非常重要的创作动力。但阿峰也要坦诚的说，要把这个频道当作是一份全职工作来经营，光有理想和坚持是远远不够的。阿峰也需要现实的支持，才能走得更长远、更稳定。因此，如果您觉得阿峰的分析非常认真、非常用力，我最诚挚的邀请您点击下方的感谢按钮，或者购买超级感谢，抖内阿峰一杯咖啡。您的每一笔抖内都是对我最大的肯定。阿峰承诺，我会在未来的视频当中公开点名，向您致以我最崇高的敬意和感谢。而如果您更愿意长期支持阿峰，也万分感谢您点击旁边的加入会员。会员朋友不仅享有抢先看、幕后花絮、专属直播等福利，你们更是我最核心的战友。阿峰同样会用最真诚的感谢来回报您。